终于知道为什么现在的老板把绿萝都扔了。家里有房子的都养九里香了，又叫千里眼，它的花朵比香水还要香，养一盆左邻右舍都能闻见其香味，而且还特别好养，不需要打理，几点水就能存活，一年四季常绿。关键是它的花期长达100多天，养一盆一次开花就能年年开花。千万不要问价格，因为我怕你打我。